用微光照亮夜晚，用温暖温润心灵。亲爱的朋友们，欢迎来到微光夜读。是可忍孰不可忍，房子被过户给了小叔子，公婆堂而皇之霸占我房子，还虐待我女儿。接下来开始我们本期故事，记得点击订阅并开启小铃铛。发现林成宇背着我偷偷地把房子过户给他弟弟，是在公司资金链断裂，急需一笔钱填补缺口的时候，我拿着房产证去银行打算抵押，才被告知我手里的房产证是假的。银行差点就当场报警，把我当诈骗犯抓了进去。我拿着房产证怒气冲冲地回家去找林成宇质问他，他支支吾吾，在我说要报警的时候，才终于说了出口。他弟弟林成新谈了个女朋友，女方家里有点钱，要求也高，必须要求他在市中心里有房，才愿意嫁给他。林成宇不忍心看弟弟娶不上媳妇，所以私自做主，偷偷地冒充了我的签名，去做了过户，将我们的房子过户给了林成新。我听到这些话的时候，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林成宇，你脑子没毛病吧？这是我的房子，谁允许你不经过我同意就私自转给你弟弟了？我不管你用什么办法，你必须马上给我把房子要回来，不然的话，我就告你非法转移婚内财产，跟你离婚。一听说要离婚，林成宇就慌了，他信誓旦旦地跟我发誓，一定会把房子要回来，只要等林成新应付过了这次的事情，他马上就去过户。我当时着急要去外地出差，公司那边有一个很重要的项目，只要能谈下来，拿到对方的资金，就可以让公司度过这一次的危机。看林成宇信誓旦旦，我也没有怀疑他，当天就坐了飞机，飞往了临安市。原本以为3-4天就可以解决的项目，足足磨了半个多月，才总算谈下来了。这段时间我吃不好睡不好，整个人瘦了一圈，但是生意谈下来了，公司有了转机，我也高兴。看了时间，过2天刚好是女儿的生日，我还可以赶回去陪她一起过个生日，脸上就忍不住地扬起了笑容。我匆匆地去了商场，买了女儿最喜欢的洋娃娃，才马不停蹄地赶飞机回家。出租车到家门口的时候，我想象着女儿看到我欣喜的样子，与她半个多月不见，天知道我有多想她。要开门进去的时候，才发现家门的密码锁居然被换了密码，我没办法用旧的密码打开我家大门。正疑惑是怎么回事，就见有人匆匆地从屋里跑了出来，看到我的时候，他忍不住地数落：你怎么回事？你回来做什么？出来的人并不陌生，是我的婆婆。看到她出现在这里的瞬间，我就有了不太好的预感。你为什么会在我家里？我下意识地问了一句，没想到我婆婆陈秀梅却是狠狠地瞪了我一眼，没好气地骂道：什么叫出现在你家里？这里是我儿子家，房子写的都是我儿子的名字，我儿子有本事赚到了钱，现在接我们一家人过来享福的。你回来了刚好，买菜做饭去吧，我们都来大半个月了，也没见你一回，就没见过这样给人当媳妇的。我太阳穴突突突的看着我婆婆那嚣张的嘴脸，无视了她的话，抬脚进了门。不管怎么说，陈秀梅都是我的长辈，哪怕我再不喜欢她，出于家教，我也没有恶语相向。直到我进了门，闻着刺鼻的烟味，看着家里到处乱七八糟的样子，才终于彻底的忍不住了。林成宇是在半小时后到家的，进门的时候小心翼翼地看了一眼我的脸色，才低声下气地开口：素心，对不起，我不应该瞒着你接家里人过来，是因为你出差以后，我爸身体出了问题，
我心里担心，所以接他们过来治病的。我想着你工作忙，公司里又刚好有急事需要你去处理，这些小事情就不打算麻烦你了。我没有说话，怀里是瘦了一圈，手臂上、身上都是各种的伤痕的女儿。她看到我回家的时候，就直接哭着跑过来了，什么话都不说，但是又好像什么都说了。我看到她裸露在外的手臂上，密密麻麻都是伤口，被掐出来的青紫色，被烟头烫出来的一个个伤疤。因为伤口没有及时处理，又加上天气炎热，很多伤口甚至都已经开始发炎了。伤口我都已经简单处理过了。此刻看着林成宇，我面无表情地问他：“你接你爸妈过来享福，我可以理解。为什么看着囡囡被虐待，你没有任何反应？她难道不是你的女儿吗？她算什么女儿？一个赔钱的贱丫头罢了。在我们那，她吃饭都不能上桌的，也就你把她当个宝。小孩子不听话，打2下怎么了？谁不是这么过来的？就你金贵，还打不得？说什么虐待那么难听？爷爷奶奶打一下孙女，难道还犯法了不成？”陈秀梅坐在一旁，一边嗑瓜子，一边将瓜子壳往地上丢。我太阳穴又开始突突突地跳了。怀里的女儿在听到陈秀梅的声音的瞬间，浑身就止不住地开始颤抖了起来，很明显是害怕的。我指了指陈秀梅，又指了指林成宇：“现在带上你爸妈，从我家里出去，马上！不然我就报警了。”林成宇张了张嘴，想说什么，但是又没说出口。陈秀梅就不高兴了，手里的瓜子往地上一扔，就直接骂道：“你牛气什么牛气？严素心，我告诉你，这个家里钱是我儿子赚的，房子是我儿子的，应该滚出去的是你跟你那个赔钱货。我儿子可有本事了，名牌大学毕业，又在国内500强企业上班，前途无量。你算个什么东西？你要是不好好的伺候他，不给他生几个儿子，他随时都可以不要你，再找个条件好还年轻的女人给他生。”我没有回答他的话，只是看向了林成宇。素心，爸妈大老远过来，你……林成宇陪着笑，还想要跟我打太极。我这个人平时挺好说话的，做生意讲的是与人为善，不轻易跟人红脸。但是这一次我是真的没忍住。林成宇，我不想再说第2次，要么现在带着他们从我家里滚出去，要么我现在就报警，告他们虐待儿童。强忍着怒气，没开口骂人。陈秀梅倒是直接冲过来，伸手就往我脸上打了一巴掌。我被打得脑子都懵了一下，长那么大了，我爸妈都没有打过我一下。陈秀梅打了人，还在那叉腰冷笑：“贱人，下贱东西！林成宇，我早就跟你说了，女人不能对她太好，50岁之前都不能给她吃饱饭，而且钱也不能给她手里拿1分钱。你就是对她太好了，她都敢跟你大声说话了，是时候给她立一下规矩了。”看到我被打，囡囡顿时就哇的一声哭了出来，抱着我的手臂，一边哭一边声音沙哑的开口：“妈妈，妈妈，呜，不要打我妈妈。”到他开口说话，我才发现他的声音不对劲，看着他张开的嘴，舌头上还有好几个被烟头烫出来的伤口。我那一瞬间直接就脑子都炸了，我猛地站了起来，伸手就要去推开陈秀梅。他们做什么我都可以忍，但是唯独不能忍受他们这样虐待我的女儿。看我动手，陈秀梅顿时就叫了起来。林成宇下意识地上前，很用力地将我一把推开。够了，严素心，差不多得了，都怪你平时把女儿宠得无法无天了，她才会一点都不尊重我爸妈。他们辛辛苦苦养我那么大，来家里享受2天怎么了？
这个家我还能做主，你要是不高兴，在家里看到他们，就带着女儿搬出去。你这些年的家教都学到狗身上去了，怎么还跟我妈动手？我被推得后退好几步，后腰重重地撞上了身后的柜子，一阵剧烈的疼痛从腹部传来。我愣了愣，就感觉到有什么温热的液体顺着大腿开始往下流。一低头，果然腿上都是血。林成宇似乎也没想到会一下子给我推成这样，他愣了愣，下意识地上前，我一抬手把他甩开，眼神冰冷。报警！我将公婆告上了法庭，顺便着手跟老公离婚的事情，才发现他的真面目。警察来得很快，我将大概的情况跟过来的民警说了，也让他们看了女儿身上的伤。给女儿检查的是一个女警，她带着女儿进了房间，出来的时候眼眶都是红的，看陈秀梅夫妇的眼神带着很明显的愤怒。我坐在那始终没有说话，腹部的剧痛一下一下的传来，我执意不肯马上去医院，必须要先解决了陈秀梅夫妇虐待我女儿的事情。林成宇的脸色很难看，站在一旁看着我。结婚7年，这是他第一次对我动手，也是他第一次没给我任何的好脸色，我只当作看不到了。当初选择跟林成宇结婚，不是因为我有多爱他，只是单纯的因为他可以接受入赘到我家里，孩子也跟我姓，他不争不抢，这些年也算听话懂事。我这个人听话懂事的狗，我不介意多给它吃2块肉，但是狗一旦想要反咬主人一口，我不会有任何的犹豫和手下留情。陈秀梅大概不知道我家里公共区域都是装了监控的，她和林二田虐待我女儿的所有画面都被监控记录了下来。我死死地掐着掌心，看着女儿小小的身子被他们各种的虐待摧残，她哭着求饶，却被拿着烟头直接烫在了舌头上。到后来，她的眼神逐渐的就没有光了，每天缩在角落里，甚至有时候一天都吃不上一顿饭。我执意要追究，当天林二田和陈秀梅就被警察带走了。严肃心，我看你是真的疯了，那可是我爸妈，你居然想让他们去坐牢，你的心肠怎么就那么歹毒？他们年纪都那么大了，你怎么可以这样做？警察在的时候，林成宇一言不发，警察走了，他倒是敢对着我大呼小叫了。我没有理会他，强忍着难受给闺蜜打去了电话。闺蜜来得很快，10分钟就到了家里，看到我和囡囡的样子，她顿时就怒了，上去就给了林成宇2巴掌，然后带着我跟女儿离开了家。到了医院才知道我怀孕了3个多月，不过被林成宇那一推，肚子里的孩子没了。接下来我跟女儿都住院，孩子留下来了，是双胞胎，而且都是男孩。我将流产手术同意书还有留下来的孩子的照片拍照发给了林成宇。林成宇当天就来了医院，跪在我床边痛哭流涕，哭着求我原谅他，再给他一次机会。说到最后，又开始为他的父母求情。只是我这个人从来都是软硬不吃，我铁了心要让那2个老东西去坐牢。我的女儿不能就这样白白的受伤和被他们虐待。女儿现在因为他们的缘故，受到了很严重的心理创伤，需要接受心理辅导。偶尔听到有人大声地说话，她都会害怕地发抖。我不敢让她再回去那个家里，所以带着她住进了别的房子。林成宇似乎是真的诚心要改，每天过来给我送吃的喝的，还去哄女儿。不过女儿似乎很怕他，每次看到他来了都吓得小脸惨白。我意识到可能还有什么我不知道的事情被隐瞒了下来，
等林成宇离开了以后，才悄悄地问他。小丫头在那犹豫了许久，才小声地告诉我，爸爸带着我出了门，看到了一个漂亮的阿姨，那个阿姨叫她老公，他们还有个儿子，那个哥哥也叫爸爸。爸爸还说那个是我哥哥，以后家里的所有东西都是要留给他的，让我不要抢。那个阿姨还打我，还用东西戳我这里。她年纪小，才5岁，正是懵懂无知的年纪。但是我听了她的描述，却觉得手脚发凉。我意识到林成宇可能没有表面上看着那么简单。女儿说的事情，我没有马上就去找林成宇去理论，而是先找了医生来，给女儿做个详细的检查。检查过后，我愤怒得几乎无法站立。那一瞬间，对林成宇的恨意到达了顶峰。他怎么敢这样对待我的女儿？她才5岁啊！闺蜜也是气得不轻，扬言要去把林成宇打一顿。我知道她说得出做得到，我也没有阻止。她不仅仅找人把林成宇打了一顿，连林成新都没有逃过。兄弟俩晚上都被人套了麻袋，打完了就丢在巷子里，到第2天才被人发现，一个断了手，一个断了腿，齐被送进了医院。这段时间我也在搜集林成宇的出轨证据，不查不知道，那个表面上对我言听计从的男人，背地里居然还瞒着我做了那么多的事情。那一套房子被他过户给了林成新，根本就没要回来，现在挂着的还是林成新的名字。我咨询了律师，这房子是我的婚前财产，就算是离婚，也是不会进行财产分割的。林成宇没有任何的资格将房子过户给林成新，他还伪造了我的签名，已经构成了违法。另外，在婚内，他多次的转移婚内财产，将那些钱全部都转给了一个叫吴小白的女人账户上，还给他买了一套房。那个吴小白就是他养在外面的小三。调查了我才知道，他们在我跟林成宇认识之前就已经在一起了。也就是说，林成宇从跟我认识到结婚到现在整整10年，都是在骗我。他跟吴小白的儿子已经7岁了，比我女儿还要大2岁。女儿上幼儿园开始，家长会只有我一个人出席，而林成宇却是天天出席他宝贝儿子的家长会。严小姐，经过调查，你丈夫林成宇在婚内转移财产超过500万，而且他的名下还有巨额的债务，涉及的债务高达1000万。我这边建议你直接走法律程序起诉离婚。他转移的不仅仅是你的婚前财产，还有大量婚后的共同财产，而且债务方面也是在你不知情的情况下欠下的。离婚打官司的话，你的赢面很大。律师看着我提供的资料，给出了专业的建议。还不够，这样还不够。林成宇骗婚，还犯了重婚罪。要是我可以证明他在跟我的婚姻存续期内一直都与另外一个女人保持着事实夫妻的关系，能不能提出要求，让林成宇无法分割我们之间的共同财产？我轻轻地摇头，就算是离婚，我也不能便宜了林成宇。现在离婚，共同财产还要分割，结婚那么多年，我们之间牵扯到的利益实在是太多了。公司这些年的收入，我赚的所有钱都要跟他分一半，这个我是绝对不愿意的。他骗了我，我怎么能让他那么好过？律师思索了片刻，又翻了翻资料，才迟疑着开口：如果是在婚前男方刻意隐瞒、编造事实，其实是构成了骗婚罪的。你们的婚姻理论上来说可以判定不成立，但是需要大量的证据。这样的话，既然婚姻关系都不成立了，那么自然不需要分割共同财产。而且他这些年从你那偷走的那些东西，
你也都可以通过法律途径都要回来。谢谢，我知道要怎么做了。我点头，从来没有一刻像现在这样清醒。想要找到林成宇骗婚的证据，根本一点都不难。他大概是觉得我傻，从来就没有掩饰过，随便找他的亲戚朋友问问，都可以问到很多有用的线索。林成宇跟我结婚以后，林家人就开始膨胀嚣张，看不起那些穷亲戚了，所以随便给点好处，他们都愿意站出来帮忙作证。我跟林成宇离婚的事情还没敲定，陈秀梅和林二田故意伤害的案子倒是先开庭了。到了法庭上，面对种种的证据，他们还想要狡辩，企图通过这个是家务事，爷爷奶奶打孩子不过就是正常的现象来解释这件事情。可惜了，我找的是全国最好的律师，怎么可能让他这样轻易地混淆过去？而且女儿跟我姓，是我严家的孩子，跟他们林家可没有任何关系。哪怕有关系，对待一个5岁的孩子下如此狠的手，也不是人能够做得出来的。哪怕是林成宇偷偷地瞒着我出了谅解书，他们也被判了5年。我给了律师20万，让他往最重的量刑去打。因为陈秀梅和林二田毫无悔改之意，所以判了个最重的5年有期徒刑。判决下来的时候，陈秀梅脸都白了，直接就在法庭上晕了过去。林成宇红着眼来找我，骂我歹毒，我歹毒，这才哪到哪儿啊？我还有更歹毒的地方呢。我跟吴小白是在一个风和日丽的下午见的面。她身上穿着的是很朴素的白色裙子，脸上没有化妆，30多岁的年纪，没有刻意的保养，身上的老态已经很明显了。看到我，她也不诧异，很自然地拉开椅子，在我的对面坐了下来。你找我是想要谈林成宇的事情？她也不扭捏，坐下就直接开门见山了。我拿着小勺子搅拌了一下咖啡杯里的咖啡，看着面前的女人打量了许久，才问她：给林成宇当小三，你很开心吗？她显然没有想到我会问这样的问题，明显的愣了愣，随后才扯了扯嘴角。林成宇这个人很会画饼，我跟他认识很久了，他大学的学费还是我从家里偷给他的。为了这件事情，我爸差点打断我的腿，但是我喜欢他，所以我无所谓。为了他，我大学都没上，就出来打工了。打工赚到的所有钱，基本上都给了他。他大学的学费、生活费，追求你的时候给你花的每一分钱，都是我赚的。你可能觉得我挺下贱的，我自己也承认。但是如果你是我，你也未必做得比我好。我跟他16岁就认识，暑假的时候我就把身子给了他，后来意外怀孕，也打掉了好几次的孩子，每次都哭得痛不欲生，甚至下定决心想要跟他分开，但是他哄哄我，我又为了他毫无怨言地付出了。你可能很难理解那种感情，明知道付出了也不会有结果，但是不撞南墙就是不肯回头。现在就算撞了，我也回不了头了。严小姐能不能跟他离婚，成全了我们？她轻声细语地说着他们的曾经，我却一点都不感动。我拿出一个信封，推给了他，你看完了这里面的内容，再来跟我说话。吴小白沉默了一会儿，才接过了信封，打开，看到第1页的瞬间，脸色就白了白。等他看完了所有的资料，我才喝了一口咖啡，苦，比我命都苦。吴小姐现在应该看完了，那么现在我们可以再来谈一谈林成宇这个人吗？吴小白紧紧地握着手中的照片，照片上是林成宇和一个年轻的女人，女人肚子微微隆起，很明显是怀孕了。他看女人的眼神是浓郁的化不开的温柔，加上上面的资料，只要吴小白不傻，
都可以看出来林成宇跟那女人之间的关系。没错，除了吴小白，我的丈夫林成宇还有别的女人。当然了，要是吴小白执迷不悟，这样了都还要继续跟着林成宇，我也会去找林成宇别的女人。总有聪明的女人，我不相信所有女人都是恋爱脑，会一根筋的为了一个渣男付出一切无怨无悔。你希望我怎么做？吴小白沉默了许久，还是开口了。看得出来，他在竭力的隐忍着情绪。不过这些我也不在乎，我只在乎他能给我什么。你跟林成宇在一起那么长时间，手里总有点他的把柄吧？我需要离婚，让他净身出户。你现在住着的房子，你儿子上学花的每一分钱都是我的，你帮我，那些东西我可以答应你不追回。你要是不帮，我有的是办法让你们把该是我的东西都吐出来。吴小姐应该相信我的本事，对吧？我脸上挂着笑容，说话的声音也很温柔。但是看吴小白的脸色，显然我的话是吓到他了。他大学都没读，大概也不懂这些，不过无所谓，我会让他懂的。吴小白内心挣扎了很久，可能是真的太爱林成宇这个男人了。他过去30多年的人生，超过一半都是跟林成宇一起度过的，感情早就已经到了难以割舍的程度了。但是人又是自私的，她是林成宇的女人的同时，还是孩子的母亲。为了孩子，她最终还是同意了我的请求。吴小白手里的东西比我想象中的还要多，我满意的收下，还给了他一笔钱，拿到了林成宇骗婚的证据。我就开始着手让律师开始走程序起诉离婚了。林成宇收到法院的传票的时候，人都是懵的。离婚这件事情我根本就没有通知他，他到拿到传票的时候都还什么都不知道。因为什么都不知道，毫无准备，被打了个措手不及。但是他不愧是他，反应的也很快，在收到传票以后马上就找了律师。我不知道他是怎么跟律师说的，我也不是那么在意。就我手里的证据，林成宇不仅仅离婚，要净身出户，还要进去待个几年。当然了，这些都是离婚以后的事情了。这段时间我哪里都没去，公司的事情暂时拜托了闺蜜帮忙处理，我则是全心全意地陪着女儿做康复。在我的陪伴下，她的情况很明显的好了很多，逐渐的走出了被虐待的阴影了，脸上也可以看到笑容了，身上的伤口在我悉心的照料下都已经结痂了，留下的伤疤在用了祛疤药以后，大部分都淡化的看不到了。我希望我的女儿生活在阳光里，每天阳光开朗，而不是活在阴影里，时时刻刻担惊受怕。因为担心林成宇会对女儿下手，所以我暂时不让她去上幼儿园了，每天24小时不离身的陪着，一直熬到了法院开庭的这一天。算算时间，我跟林成宇已经快半年没见过面了。这段时间他还在忙着偷偷的转移财产，将我留在家里的首饰和一切值钱的东西变卖，将钱转给吴小白还有他的小四。林成宇当然不会知道，他身边的那个小四其实是我安排的人，怀孕是假的，喜欢他也是假的，不过是为了离间他跟吴小白的手段罢了。我说了，我这个人可以很歹毒，结婚的时候我就和林成宇说过，要是被我发现他对不起我，我会用尽所有恶毒的手段我报复他。他大概也没将我的话放在心上，不过无所谓，他马上就会见识到了。林成宇做梦都没有想到，最爱他的女人会在法庭上倒戈相向，不仅仅将他当年计划骗婚的事情一五一十的坦白说了出来，还将他这些年偷偷转移婚内财产的事情也都说了。
我的律师是全国最好的离婚律师，抓着吴小白交代的事情，加上各种的证据，直接要求法院判定我跟林成宇的婚姻无效。陪审团和法官经过商议，一致判定了我跟林成宇的婚姻无效。毕竟从一开始认识到现在，林成宇对我的都只有欺骗，婚姻无效，自然不需要再慢慢的走离婚程序了。婚内财产追讨也变得顺利了很多。林成宇非法转移财产、侵占他人财产的事实清楚，法官直接勒令他全部归还。他当场拿出了巨额的欠条，想要让我承担债务，却被法官告知婚姻无效，婚内的共同债务自然也不需要一起承担，而且这些债务都是在我不知情的情况下签订的，我更是没有义务去偿还。判决下来以后，林成宇疯了似的想要来攻击我，被人拦下。刚刚走出法院，几个穿着制服的警察就直接上来把他铐上带走了。他红着眼嘶吼着骂我歹毒，骂我是毒妇，笑死，人不恶毒，怎么保护好自己？要是遇到林成宇这种专门骗婚的骗子，不够恶毒，岂不是被骗的骨头都不剩？解除了跟林成宇的婚姻关系，我觉得空气都清新了很多。事后林成新来找我，求我放过他的哥哥还有爸妈。我看着眼前这个被宠坏养坏了的男人，直接让保安把人赶出去。林成新天天跑到我公司楼下，看到人就宣传一下我的丰功伟绩，什么诬告公公婆婆将他们送进监狱呀，什么恶毒的算计丈夫害得他坐牢啊。总的一句话就是人品不好。不过我公司的员工根本不会听他乱废。我跟林成宇之间的事情怎么回事？知道的人都知道，不知道的人我也没兴趣去解释。倒是有些客户被他影响了，因为他的缘故，我丢了好几个订单。这段时间公司的状况才刚刚好了一点，我自然不能容忍这样的事情发生了。闺蜜说找人再打他一顿，给他双腿都打断，我拒绝了。林成宇都不是什么好东西，林成新能好到哪里去？兄弟俩都是一丘之貉。我当初是真的瞎了眼，才会选了林成宇这样的白眼狼，差点害了自己，也害了女儿。想要解决林成新这样的麻烦，就要有个一劳永逸的办法。我下班了就找到了他，只说了几句话，他就激动地红了眼，要来打我，然后就被跟在我身边的保镖制服了。我从他的身上拿出来一把水果刀，在他面前晃了晃，说你蠢，你还真的蠢，光明正大的带着刀来找我，怎么是想要谋杀我吗？林成新闻言做事就要去抢刀，我故意让他抢到，刀还在我的手臂上划了一下，血一下子就出来了，伤口还挺深，有点疼。不过为了顺利送林成新进去跟他爸妈和哥哥作伴，疼一点又有什么关系呢？严肃心，你这毒妇，毒妇，你算计我！林成新后知后觉地回过神来，但是已经晚了，好几百人都看到他拿刀想要杀我，加上他之前就在我公司楼下好几次扬言说要给我点颜色看看。有热心的路人直接就帮忙报警了，警察过来以后将林成新带走，也把我带去做了个笔录。林成新说什么都不承认自己是有预谋的想要杀我，只说水果刀带在身上是想要吃水果的，不是想要杀人的。但是他故意伤害我的事情那么多人都看到了，就算谋杀的罪名不成立，进去蹲个2、3年总是没有问题的。收拾掉了林成新，我就不管林家的事情了。爸妈在国外得知了我跟林成宇的事情以后，专门打了电话回来询问情况。我把所有的事情都一五一十地说了，
包括我是怎么处理、怎么收拾他们的。爸妈很欣慰。林成宇和林成新的案子开庭的时候，我忙着跟京市那边来的大客户谈生意，没有去出庭。听说林成宇涉嫌盗诈骗、非法转移财产、非法侵占，还有故意伤害罪等多个罪名，最后判了7年。林成新故意伤害罪判了3年。林二田在得知2个儿子都要坐牢的时候，两眼一翻晕了过去，在监狱里心脏病发作，被送去了医院抢救。虽然送的还算及时，但是他经过这一次，身体彻底的熬坏掉了。在监狱里，没等到出狱的那一天，就死在了监狱里。陈秀梅在接二连三的打击之中，也彻底的疯了，天天在监狱里胡言乱语。到5年后放出去的时候，因为疯疯癫癫，到处乱跑，冲到了马路上，被路过的大货车撞飞了出去，尸体被过往的车辆碾压过，尸骨都收不回来。林成新出来以后，依旧不务正业，加上父母都不在了，他把家里的老房子卖了，染上了毒瘾。在输光了所有的钱以后，因为没钱，想着去打劫，结果劫到的刚好是刚刚上了几年警校的女大学生，直接就被制服，又送了进去。至于林成宇，再次见他已经是7年以后了。女儿上了初中，成绩很好，性格开朗活泼，没因为小时候遭遇的事情而变得心里阴暗。我跟林成宇离婚以后，也没有再找男人，一个人带着女儿经营着公司，公司规模越来越大，我也越来越忙。某天下班的时候，看到门口有个乞丐模样的人，还让保安给他点吃的打发走。结果从他身边经过的时候，对方站了起来，扯了扯身上皱巴巴不太合身的西服，对着我挤出一个笑容来：“素心，好久不见。”我看着他愣了好久，才认出来这人居然是林成宇。不过7年不见，他居然变成了这个样子。看样子在监狱里过得并不是很好，一张脸都快要看不出来原来的样子了，憔悴又狼狈，身上还散发出一股难闻的味道。我下意识地后退了2步。对林成宇这个人，我永远都带有最大的恶意去揣测他，毕竟他什么事情都有可能做得出来。这些年他爸妈没了，弟弟也没了，现在自己又变成这个样子，说到底一切都是因为我，他很难不恨我。看到我下意识的反应，他扯了扯嘴角，笑得有些僵硬。素心，我知道错了，你这些年都没有再结婚，肯定是因为还忘不了我。我愿意好好的跟你重新开始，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好不好？就看在女儿的份上，好吗？你也不希望女儿没有爸爸，被别人嘲笑，对吧？我们一家3口还跟以前一样。他说着朝着我靠近一步，我又往后退了2步。保安看到我这边的情况，已经走过来了。严小姐，需要帮忙吗？他看了看朝着我靠近的林成宇，又看了看我，开口询问。拦住他，我指了指林成宇，看他越走越快，眼神里闪烁着疯狂，就知道他肯定没打算做什么好事。保安闻言，马上就掏出了身上带着的棍子。刚掏出来，就见林成宇也从怀里抽出来了一把水果刀，直直的就朝着我冲了过来。严素心，都是你，都是因为你，我才会变成这个样子。我爸妈死了，弟弟也死了，我什么都没有了，你也给我去死，去死，去死吧！他状若癫狂，不管不顾地朝着我冲过来。保安见状，赶紧地举着手里的棍子，对着他喊道：“你停下，马上停下，不准再靠近了，不然我要动手了。”我下意识地看了一眼头上，这个位置正好在监控范围内，可以清晰地拍到事情的所有经过。
林成宇，你刚刚出来又想要进去吗？我喊了林成宇一句，不知道这句话哪里刺激到了他，他红着眼，疯了似的挥舞着手里的水果刀，杀了你，杀了你，我要杀了你！严肃心，我一定要杀了你！还有你那贱种女儿，我也要杀了她，把她控制住！我一边掏出手机报警，一边对着旁边的保安喊了一句，他已经用对讲机叫了其他人过来了。听到我的话，马上就用手里的棍子挡了一下林成宇的攻击。很快，其他的保安也都过来了，几个人轻易的就将林成宇制服了。林成宇手里的刀子还在胡乱的挥舞，慌乱之中也不知道是谁绊倒了他，那一把刀就这样直挺挺地扎进了他的喉咙里。他死死地瞪大了双眼，血不断地喷涌而出，甚至都有些许沾染在了我的衣服上。我后退了2步，看着眼前的画面，林成宇张了张嘴，似乎是想要跟我说什么，但是此刻他根本无法发出任何的声音。最后他不甘心地趴在了地上，所有的保安都纷纷地退开，警察很快就到了。林成宇蓄意谋杀未遂，我跟保安算是正当防卫，而且通过监控可以看到林成宇是自己摔倒的，因为踩到了我慌乱之中掉在地上的口红。我说过，我从来都不是什么好人，为了保全自己，我可以不择手段。林成宇死了，再也不会有人来骚扰我跟女儿过我们的平静日子。后来女儿考上了大学，大3的时候带回来了一个男朋友。看到那个男人的瞬间，我就莫名地想起来了林成宇。眼前的男人跟林成宇像了7分。感谢大家的观看。本期影片大家觉得是第1个故事精彩，还是第2个故事精彩呢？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讨论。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记得点击订阅微光夜读，并分享给更多的人，这会对我帮助很大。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